收的时候难收呢。马上。有没有打火机啊？有。稍微等会儿，我给你拿。三杯好了。我求你。今日活动扣1。会支付收款2.5。对的。
稍等，还没做呢。什么？红南京？稍等一下，这个不扫这个，我还没扫这个呢。这个扫了，这个扫了。哎，我烟还没扫完呢。再费手。未支付收款5.2亿元。未支付收款是6.05元。1004打包二结合。2杯的。好的。
这个打包怎么打包？全部就是混合装了。啊，对对，没事没事。啊，全混合装。不用这个什么丝绒拉铁是吗？它是丝绒的那个海盐焦糖。啊，海盐焦糖不放。不打包是吧？对。海盐焦糖。它这个对联，它这个对联，2杯冰的单独。2杯冰的单独放。就是2杯冰的装一起了。嗯。那还跟他讲，一直没搞定，是这省着。可能这个过年我们这儿做明白。我要是说就看你原厂责任嘛，那就是我们给他怎么样了？要是来就1毛钱。跟他讲，你没有问题，你别跟他讲，他就跟我说，那你吃我东西就不要跟他讲。基本上这个过年是你们吃，你打包吧，不想打。这个给谁？对不起，我要打包吗？没事，我自己装。